好，各位同学，接下来我们请看180页的例题3，这边设 A 向量是21， B 向量是-10，问第一个内积会等于多少，第二个它们的夹角是多少。好，所以我们第一小题，成分内积我们就直接做坐标的计算的式子 A dot B。 好，我们再次强调，我们书写的时候一定要写一个点，不能写叉叉。好，不能写叉叉，我们就直接做2乘以-1，-2加上1乘以0是0，所以第一小题这个内积答案就等于-2。好，那第二小题问这个夹角的时候，我们就利用-2这个内积会等于 A 长度， A 长度是根号4加1，也就是多少，根号5。那 B 长度的话是根号1，再乘上什么 cosine 的夹角，好，再乘上 cosine 的夹角，所以这时候这个 cosine 夹角的话呢，大概会等于根号5分之-2。好，根号5分之-2，那么我们大概去按一下计算机，得到它的近似值差不多是-0.89多，-0.894多。那我们接下来要找这个夹角的话，我们再去做按计算机把那个 arc cosine， 也就是反余弦这个部分的角度找出来，所以这个角度可以找出来它的近似值差不多是153度。好，这个我们大家就直接去按计算机就可以了。好，所以我们这边不必特别的去强调 cosine 西塔的公式是什么，我们只要把它带入这个内积公式之后，把该移项的移过去，剩下来的就是 cosine 夹角的一个式子。好，接下来我们请看到是要练习这边，所以练习这边也是一样，第一小题 A 向量是-2,3 B 向量是-12，求内积及夹角。好，第二小题 A 向量-1,3 B 向量 T2T， 求因为内积是10，求 T 会等于多少。好，所以第一小题这边我们直接做内积的计算 A dot B。 好，坐标相乘2乘以1加上-3乘以2变成是2减6，也就是-4，就是-4。好，这是第一个答案。好，第一个答案。再问夹角，对不对？那就利用到这个内积答案会等于 A 长度是等于多少？根号的4加9乘上 B 长度是根号的1加4，再乘上 cosine 的夹角。所以换句话说，这 cosine 夹角会等于-4去除以根号的65。好，-4去除以根号的65。那么这边我们一样大概去做一个近似值的计算，做近似值计算，算出来大概是等于-0.496，-0.496多。那我们一样去做反余弦找这个角度出来，那所以这个角度大概做出来近似值取到整数位是等于120度。好，等于120度。好，所以这部分按计算机的部分就请同学自己去按。好，第二小题的话呢，一样内积答案是10，对不对？所以 A 和 B dot 内积的结果 A dot B， 你就直接去做-1乘以T 是-T， 3乘以2T 是多少？ 6T 会等于多少？ 10。 好，所以 6T 减 T 是 5T， 就会等于10。那我们利用这个结果可以找到 T 会等于2。 好， T 会等于2，这样子我们就可以把这样练习把它做出来。好，把这样练习把它做出来。好，接下来的话我们大家就看到旁边的一段的公式的说明，在我们的180页的上面，这边很重要，请同学特别把它画起来。好，181页的上面很重要，请同学务必把它画起来。什么呢？判断垂直的部分。好，判断垂直的部分我们请你把它画起来哦。当两个向量互相垂直的时候，内积会等于0，因为 cosine 90度的关系。那相反的，内积是0的时候，我们也可以做到因为 cosine 是0，所以这个夹角也是90度。所以我们判断两个向量是否垂直，我们就去检查到它们的内积是否为零。哦，同理也可以利用内积为零来判断出它的垂直关系，这个在我们的向量的计算上这是相当重要的公式。哦，所以对应到物理上面的话，如果施力和位移是垂直的时候，那它变成它的功就会是零，因为 cosine 90度会等于零。好，那相对于我们这个地方有垂直，我们就会想到我们的向量平行。哦，两个向量如果是平行的时候会得到什么，在我们三之一的时候讲过，它就是 A 平行 B， 那叫做对应成比例。所以老师简单的写一下，对应项会成比例，所以你旁边把它写起来。垂直是内积等于0嘛，对不对？夹角是那个 cosine 90度等于0。那如果两个向量平行的时候，这时候我们就会写成 A1 比上 B1，会等于 A2 比上 B2。A 向量的 x 分量和 B 向量的 x 分量对应成比例，同理 y 分量也会对应成比例。好，这个在我们
计算上不管是垂直或平行都常常会用到，请同学务必把它记起来。